至于亲民党的总统参选人宋楚瑜，他是前往的苗栗县跟观光业者来座谈，针对美中的紧绷关系，向民进党政府提出严重警告，会对台湾经济产生重大影响。而原本表态跟这个总统蔡英文友好的前苗栗县县长傅学鹏，不但是全程陪同宋楚瑜，并且也是全力的表达会支持宋楚瑜。亲民党虽然没有在苗栗提名立委候选人，可是总统参选人宋楚瑜还是来到苗栗县和观光业者座谈，针对美国总统川普签署香港人权法案，可能造成美中关系更加紧张，影响台商一事，呼吁蔡总统尽快严商因应之道。两大党的这种恶斗啊，那种对立，而不能够反映很多多元的心声。宋楚瑜针对国际和两岸关系侃侃而谈，可是令外界关注的是，日前曾经表态支持蔡英文的前苗栗县长傅学鹏，这回却说会全力挺宋楚瑜。那我是他的子弟兵嘛，我不支持他，我支持谁啊？无党籍的老县长傅学鹏弃绿投局，可是和傅学鹏系出同门的苗栗县长徐耀昌立场不同。他说，身为国民党籍的县长，总统一定要支持韩国瑜，但是万一有立场或不方便的乡亲，也可以支持亲民党。能够支持国民党，我就尽量支持国民党。万一有立场或不方便，也可以去支持这个亲民党。看来政党光谱和私人交情的拔河，又在苗栗选情投下了变数。记者张新杰，苗栗报道。